谁说要带错 Discord 撕起来，撕起来！右主来，你可以撕粉砖，可以，没有问题。哎，不要说，不要说我盗账号，我没有盗账号哦，我是代抽哦，我没有盗账号哦。看，为什么我的魔法池是87？我不喜欢，要把非洲手上要干爹账号，想要来挑战吗？我要来引进别人的账号了。你有多少？哇，20000呢！来了。鸟鸟代抽计划正式启用！哇，你连这个哇，你什么都没抽哎、欸，你都是真的给我抽哎、欸，我最会帮别人抽卡了。我先帮你把免费抽抽掉，没啊，没有出货啊，什么都没有。我来看一下你有什么角色。哎、欸，你有万圣人，我们不是朋友，我们不是朋友。你有万圣人，我们不是朋友，你走开。不对啊，哦有啊，泳装系列没见，圣母伊米。伊利亚8岁啊，幼主，原来你不是大人啊，没关系，让我帮你登短了。哇，这什么东西啊？你的房间，我要帮你的房间排一个国土炼成阵。来啦，给你抽一张，抽两张消消业障。真的用别人没有，我已经消过业障了，我是消完自己的业障，我来帮别人抽好卡，你知道吗？我是多么善心的实况主。来啦，幼主，十连抽开始喽！你要抽到多少？你要抽到140、170吗？还是140？还是抽到有为止？抽到接下来是什么？有为止。幼主你怎么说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是什么？可以啊，是什么？本代抽计划最初的实抽，开天辟地的实抽开始有了。哇，幼主你确定要继续让我代抽吗？幼主我觉得不太妙，我开始觉得哇，我帮你抽了一堆酒鬼，完美，好完美啊！幼主第二个实抽，完美。来吧，幼主，每按一次，你的心就会痛一次哦。我觉得我良心有点不太安啊。有，我帮你赚了50颗限定啦，限定。哎，可以哦，好，限定啦，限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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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要限定团，欧洲人的象征。幼主，你真是欧洲人的象征。就是这一次抽了，我跟你讲，我认真说这一句，今天这个时抽，我很有感觉。Why hello there?情人节活动响应嘛，人家有圣物有圣歌，你嘞，我有国土炼成阵。可是不是有开跑条，还是要关跑条啊？幼主，我觉得您可以再考虑一下，鸟鸟代抽的部分好像有点快倒了，我觉得用不显示比较刺激好了。我等当鸟黑，不要当鸟黑，你们冷静，一定是素材不够多。我觉得我的炼成阵上的素材已经够多啦。你看我的母伊米脚下踩的是什么魔法阵欸，它是炼成一把剑欸。我跟你讲，这就是我今天为什么要用炼成阵来抽卡的原因。是名字啊，什么名字？什么名字？写什么？你是说这样吗？像这样的问题吗？是少了剑吗？少了剑那是留下吧。等一下就来留下。我已经帮幼竹抽了40、50抽了，什么都没有啊！我知道了，等一下。原来啊，找到问题所在啦！就是这个时抽了，新母咪母咪，新抱抱，16连击，母咪。这母咪怎么拿着弓啊？对啊，这母咪怎么拿着弓啊？是不是有哪里错了？我 life 有劝句。哒哒哒哒哒，来，你们想要什么我都给你们，没关系。实况主都没有尊严的，都直接盗别人的梗没关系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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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啊，我知道的，一定是你没有开门给他。你看，你没有一条路给他、啊。我把一边收起来。来吧，就这样，完美，开门了，母伊米，来吧，我已经开了那条道路，让你可以进来了。找到问题所在了，我拔一个纯的盔甲，来一张彩券，母咪母咪。母咪母咪登短廊，母咪母。这个盔甲怪怪的，把这个收起来，对吧？这样两人的距离够大了吧？10连抽下去啊，果然是门要大一点啊。
找到问题所在。哦，没得都给我再骂是，来吧，自信 skip。杀球！杀球！我要把你所有的盔甲都收起来，之后再自己放。真的，那把剑多大？那把剑多大？就是这个问题，一定是我门口太窄，他进不来。他那把大大的剑 ，big， 不要再歪了，你再歪我会生气。我跟你讲。你就不能第一张就是武力吗？来歪，有种给我歪，你歪。哈哈哈！终于来了，我的妈！哇，一定是那些纯太胖，我要泄愤，我要帮你把所有的白 T 恤都抽完。不要，你来，我。啊！母咪母咪，心累累。这十八是太太效应，我不要，我不要这种太太效应，我不想要我的人生都走这种剧本。操你妈 ！What the？ 幼主，我不喜欢你。幼主，我们不是朋友了。不是啊，我帮人家抽了两张母咪啊，我什么屎都没有啊，我还抽了两张 Monica 哎、欸。哇哇，又夸胡走夸胡。哎、欸，阿鬼你怎么都没有实抽啊？哎，阿鬼第一个实抽。阿鬼来啦！哎、欸，你怎么都是有偿啊，哥哥？哥哥，那你我要帮你先抽这个吗，哥哥？哥哥，你觉得我要先帮你抽这个吗？抽啊，好啊，来。第，我从来没抽过这个哎、欸，会是哪一张重复呢？让我猜，月月，我喜欢萝莉。阿鬼是大人了。噔噔噔噔噔噔。不是啊，为什么人家的几率就是几率，我的几率就不是几率吗？人家的几率是几率，我的几率呢？我的几率呢？我的 0.7 趴呢？我不要帮你们代抽了啦。不要把你们再抽了啦！我要再帮你抽十抽，不管我要泄愤，反正只要不要这样，只要不是100抽出来的，我都要再抽十抽泄愤。不会吧？不会再出一只吧？我觉得大概出个，不要白梦。